我用完。包浆冲锋衣，哥伦比亚黑标跟 Monkey Time 的联名，当时还是找的代拍，差不多有4年到5年了。哥伦比亚黑标嘛，跟传统的哥伦比亚的设计啊，感觉都不太一样，还是这种短宽的这种版型，自己的各种衣服都可以搭配。可能等到我觉得有下一个可以代替它了吧。就这个包浆的程度，我都不忍心给你看，给我扫一下。不行，这太脏了，巨脏，不行不行，我搂一眼。有没有买了很早，然后又频繁使用的那种物品？香水，牡丹氏最喜欢的一个味道就是孤儿院，名字很暗黑、很阴森的味道，植物、草本、药材的味道，跟市面上大多数的香水都不一样，就是它非常的特点。基本上就是喷1-2下，所以它很耐用。我感觉我来上海之前我就买了，我不知道5年会不会过期，就算它过期了，我应该还是会再回购的。JBL Charge 3 18年吧，有年份了，应该能看出来吧，已经带点污渍了。回家的感受。哎呀，这东西你用了蓝牙音响你就知道了。梁朝伟那个怎么说？低音稳，中音准，高音狠，颜值高，你使用寿命很长，一步到位是最好的。你退而求其次，你就买它的上一代，对不对？也是省了一点，但是它的寿命又很长。当时买多少钱？小黄送的。玩潮流那么久，分享一下一直在盘的一个单品，好吧？盘都快包浆了，这个盘。这个书包现在这个很多篮球少年到现在还在背这个包，大概在2014年的一个叫我们戏称它为巴斯光年的一款包，现在买的话全新的一个可能要4-5千，但它原价只要499，而且当时我们的499还能打6折买。前段时间去泰国玩的时候还在背，因为这个颜色在泰国还挺适合。上面还放了一双这个老的蒂芙尼的3，也是10年前的东西，丢掉是肯定不会丢掉。我家里有一块区域叫球鞋坟墓，里面专门是放不穿的球鞋，但是其实我对这种事情看得很开，因为我不止这一个。我觉得一个好的单品啊，它就是会被长期使用的。你的穿衣风格过了多少次潮流，不管多少轮回，只要它是经典的，会有办法来融入你这个新的东西上的。